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龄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的新的知识。一年销售近4亿美金，这家网红床垫上市了。像床垫这样的大货是不是合作电商？像床品这样传统的品类有没有爆发增长的可能？值不值得投资？看了美国的网红床垫品牌 Casper 的诞生至提交 IPO 全程，你才知道在互联网时代一切皆有可能。2020年1月初，在亚马逊乃至全美都火爆的互联网床垫品牌 Casper 正式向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提交了 S-1 文件，申请在纽约证券交易所上市。2月6日在纽交所正式挂牌交易，股票代码为 CSTR。 作为新潮互联网家居用品的顶流品牌， Casper 的 IPO 引发了大量热议。 Casper 于2014年成立，创业初期就以 Mattress in a Box 和装床垫的概念赚足了眼球。凭借一款可以压缩折叠放进箱子的记忆泡沫床垫，掀起一股打包床垫的风潮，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在社交媒体平台火速蹿红，产品备受长搬家的年轻消费者喜爱。2017年，也就是 Casper 成立的第4年， Casper 甚至已经超过一家床垫，斩获全美床垫销售额第5的席位。 Casper 在此次申请上市提交的报告书中引用了知名咨询公司 Frost & Sullivan Assessment 的全球睡眠经济市场预测，2019年全球睡眠经济将达4320亿美元，其中美国市场将达790亿美元，到2024年预计全球睡眠经济将增至5850亿美元，美国市场将增至950亿美元。在过去，线下渠道是床垫等搭建床上用品的主流销售渠道，其中家居建材专卖店渠道占比超过 60%。 由于中间环节较多，市面上线下渠道销售的乳胶床垫的价格通常在2500美元以上，床垫更换不频繁，同一买家不会有太多复购，而且传统床垫过于笨重，物流不方便，似乎并不是一个适合电商渠道的产品。 Casper 的横空出世无疑给市场注入了一股新鲜血液，首先是从产品上做出了突破，提出了 Mattress in a Box 和装床垫的概念，通过砍掉中间环节，把2500刀的价格深深砍到1000刀以下。Casper 的联合创始人和产品设计总监 Jeff Chapin 是设计咨询公司 IDEO 的设计师，还有在 NASA 的工作经历。他和工程师团队花了大量的时间评估最受大众欢迎的材料和睡眠体验，最终确定采用4层海绵叠加的设计，顶层透气海绵层，第2层为记忆棉，第3层为过渡棉，第4层为支撑棉。这个床垫集中了大部分人需要的睡眠体验，具有适当弹性和支撑力，透气凉爽，且拥有记忆海绵。 Casper 还为消费者提供100天的试用期，如果消费者睡后对床垫不满意，可以直接退货， Casper 上门将床垫直接取走，来回运输免费。如果发生退货情况， Casper 的产品和服务成本是很高的，侧面可见 Casper 对自家产品的信心。对于包装庞大和物流不方便的痛点， Casper 从产品结构和包装两方面同时着手。床垫采用纯发泡结构，不需要传统的弹簧等配件，可以折叠压缩，产品包装做成一个迷你冰箱大小的长方体箱子，符合常规运输标准，可以用快递运输，消费者也可以用自行车自行运输，甚至搬上地铁。箱子的外观还相当简约时尚，床垫拿出箱子后展开，可以在60秒内恢复原样，用户可以 DIY 完成，无需安装工人协助。到这一步，产品已经非常适合电商销售了。首次购买的消费者收到床垫时，能体验到箱子里的床垫慢慢伸展变成一张大床垫的神奇过程。而且每个床垫包裹都会配备一个拆封的工具，一张有趣的感谢卡片以及一本睡前读物。为了减少中间环节， Casper 初期主要通过自有品牌网站 casper.com 和亚马逊等电商平台销售，搜索引擎、精准内容营销、社交媒体是 Casper 几个大的营销传播渠道。 Casper 最初主推自营网站，
Casper.com。Google 流量进入的主战场 ，Casper 针对品牌词以及几乎所有消费者购买床垫会搜索的关键词，都在搜索引擎进行了布局。另外 ，Casper 还对 Pillow Talk 等四个专门做睡眠主题的博客内容网站进行了定向合作，把精准流量引流到 Casper.com。在亚马逊上 ，Casper 打造了精美的页面，持续获取了大量评价，使他获得了稳定的流量和销量。社交媒体曝光是让 Casper 迅速成为网红。Ashley Green、Kat Graham、Amy Rossum、Kylie Jenner 在他们的 Instagram 上都贴出过 Casper 的招牌蓝色大纸箱的照片。YouTube 上有大量 Casper 的开箱视频，引发了广泛的传播。当盒子床垫的产品出现，并在电商上崭露头角，模仿和竞品就开始出现了。国内已经有亚马逊大卖看到了 Casper 产品的独特性，几乎做出了一模一样的产品，功能上来看已经没什么区别。到了这个阶段，资金和品牌的背书变得越来越重要。 Casper 在美国的知名度使它比来自中国的同行更容易获得这些方面的优势。在发展过程中， Casper 吸引到了很多欧美明星陆续成为品牌投资人，其中就包括小李子莱昂纳多·迪卡普里奥、蜘蛛侠托比·马奎尔、流行乐队 Maroon 5主唱亚当莱文等。